喜外弟卢纶见宿，五言律诗，唐，司空曙。静夜似无林，荒居旧业贫。雨中黄叶树，灯下白头人。以我独陈酒，愧君相见贫。平生自有份，况是蔡家亲。这是一首悲喜交加的诗。司空曙和卢纶都是中唐有名的诗人，两人既是表兄弟又是诗友。司空曙仕途不顺，家境贫寒，一人居住在郊外荒野。深夜寂静，周围连邻居都没有。雨中黄叶飘落，衰败无依，就像灯下满头白发的自己。这时表弟卢纶来拜访，他心里很高兴，但随后又愧疚自己处境不好，劳累亲人来探望。第二联不仅用树的落叶来比喻人的衰老，还增加了秋日的悲凉气氛，很妙。悲中见喜，喜中生悲，司空君的感情真是一波三折。